车转弯时，后轮的轨迹和前轮不一样，后轮会往内侧偏移，而形成致命的内轮差区域。车辆轴距越长，内轮差区域就越大，用路人容易以前轮轨迹判断自己没有威胁，殊不知自己已陷入内轮差的范围内，而遭后轮碾压。用路人遇到大型车转弯时，一定要与大型车保持安全间隔，让大型车先行，以测安全。